比亚迪唐的雨刮器怎么更换呢？今天它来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贝，一个来自西安的妞啊。最近呢，我的前挡风玻璃越来越刮不干净了，而且有时候下雨刮水的时候呢，也会出现异响。后来一想呢，从21年8月份提了这辆车，到现在呢，我还没有更换过雨刮呢。所以今天就赶紧过来把这个雨刮更换一下。不会更换雨刮的朋友呢，咱们可以收藏小贝这期视频，等你想换的时候可以参照一下。我们在更换雨刮之前呢，首先要把这个雨刮臂给立起来。让雨刮臂立起来呢，也有2种办法。接下来呢，小贝就给大家把2种办法都说一下。第一种就是我们先打开车机，然后在车机这一块呢有一个小汽车的一个图标，我们点开之后，这边有一个车辆健康。然后这边有个检修，前雨刮的检修，我们打开这个雨刮臂就立起来了。那第2种方法呢，我也给大家演示一下啊。我们车辆先熄火，熄火之后呢，把雨刮开关呢向下拨2到3秒，这个雨刮臂也就自己立起来了。这边的这个呢是短的，然后这边这个是长的，我们用这样一副就可以了。我这个车呢是21款的比亚迪唐 DMI， 它这块的这个接口是方块直插式的这种接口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上面摁的这个按钮一摁，然后往下一抽，它就出来了。但是我们现在先要找一块毛巾给它垫上，不然的话容易把前挡风玻璃砸一个坑。把这个按钮摁着，然后往上拔，这块得使劲，然后它就下来了。那我们先换这个长的哈。同样的方法哈。OK， 它就卡上去了。那另外一个也是同样的方法哈。完了之后呢，我们最后一步要把这个雨刮条上面的保护套给取掉，从下面抽会更好抽一点。把这个保护套给取掉。OK， 我们这个雨刮条就换好了。我们现在试一下效果。很明显啊，现在能刮干净了，看见没？我的雨刮条呢，现在就换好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呀？反正按照我刚才给大家说的2种方法，任意一种都可以啊。然后如果说你的雨刮条也有出现这种刮不干净，或者是出现异响，就基本上就是该换雨刮条了。换完雨刮条之后再刮的话，确实是干净了啊。再配上我这个防冻的玻璃水 ，nice。